我们看一比四十啊，一比四十说哈，本来这两个车是静止的，然后呢，这地面是光滑的，然后这个 B 车哈发动马达，把 A 车拉过来，啊，当然他把 A 车拉过来 ，A 车也会把它拉过来，啊，最后哈有一个时刻哈，它相对速度是6，那他这样问哈，问说 A、B 车现在速度各多少？我们看呢，一开始总动量等于0嘛，所以呢拉到相对速度6的时候，总动量还是等于零，也就是说，MA 啦哈。它乘以 VA 加上呢 MV 哈乘以 VB 哈，这个是等于零的。好，那现在呢，这个 A 车往前嘛 ，B 车往后 ，VA 减 VB， 哦 ，A 相对 B 的相对速度是等于6，那这样我就可以解什么呢？解 A 跟 B， 这个是等于100。它这是等于500，所以这1:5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哈，这个方式把它简化成 VA 加上 VB 哈，等于0。然后我这个式子减这个式子，得到6VB 等于多少呢？这个式减这个式子等于6，那 VB， A 相对于 B 是6，那这 B 应该是负的才对。哦，刚刚是用减的啦，这个式子嘛，减掉这个式子嘛，这个减这个是没有，啊，这个减这个是6VB。零减六的话是负6，啊，所以知道呢 ，VB 呢是等于负一啊，啊 ，VB 等于负一哈，所以 VA 等于多少呢？6减1，好，这个负一过来，6减1是5的，也就是说 A 的速度是5公尺每秒向东 ，B 的速度是1公尺每秒向西。